从一开始的联赛，还有今年的疫情有一些种种的困难度，都在今年提高了相当多。那演变在球场上，我们的困难度也蛮高的。那走到最后，我们球队拿下今年的总冠军，不枉球员、教练大家辛苦，那球迷们也辛苦。那因为一开始是没球迷。然后到有控管，然后到没有开放饮食，到最后都开放了。那甚至到总冠军战的球迷都来到15000人了，然后表示感谢台湾的防疫，让我们在今年可以把所有的赛事顺利完成。那这次我们也打下了冠军球团这里也有近期会有一些折扣。那就跟在下半季要冠军之前，确实有跟选手之间讲说，机会已经来了，把这个冠军拿下来。这个冠军之后会造福的是所有的民众不妨也是为了球队、为了球团、也为了公司去打了这一战。那这一战目前来看是3赢啊。总公司赢，球团赢，跟球队也赢。自己成败也是都是很稳定，而且都是到老将这种年纪了，还是越打越好。对啊，那天就知道了，他讲的也知道了。如果同时拿下新人王，我以为他是就跟你的王学长。哦，对啊，他也是形容那个，顺其自然啊。放你姿态的书记，香烧潜水艇，出手快到底特立独行的自信，有魄力的骑兵，关键靠接地气，开地走高，锁定胜利，Yeah we born to win。战场阵，吹起出征的号角，胜利款，苦争从来不曾变调。功成名就归来也会保持低调。你们懂得，他们正在为谁尖叫。最不败的潜艇，第四台的突击，出其不意，制胜关键靠着骑兵，靠着经验累积，心脏大的底气，专门出局让这一切输赢归零。没法说得有把握，拿局数没在怕保送，谁乱萝卜洒脱，出奇数没在怕懂风。站着看，对我鞠躬求如风。老子浑身是胆，犹如长山赵子龙。重要时刻上阵，没在关心奇迹。家常便饭，大阵用捧成每天气。我将姿态放低，绝不轻言放弃。让我继续前进，像是虎金刚。放低姿态的出击，香烧潜水艇。出手快到底，特立独行的自信。有魄力的骑兵，关键靠接地气。开地走高，锁定胜利 ，Yeah we born to win。不好取的陷阱，第次台的侧击，逆流而上前进，出神入化海底潜艇，经历翻起他的洗礼，绝不一意孤行，队友与我共进 ，Yeah we got a champion。不好取的陷阱，第次台的侧击，逆流而上前进，出神入化海底潜艇，经历翻起他的洗礼，绝不一意孤行，队友与我共进 ，Yeah we got a champion。放低姿态的出击，香烧潜水艇。出手快到底，特立独行的自信，有魄力的骑兵，关键靠接地气，开地走高，锁定胜利，Yeah we born to win。